休息了三天感冒的关系，然后呢，可是一出关这个工作是特别有意义，是心情非常的好。对，还是可以听出来是有一点点小冷，还有一点点感冒，就是感冒关系。真的，最近天气多变化，大家要保重，要保重，要保重。真的，好，那当然，其实有没有看到呢？我们小朋友们的表演，我刚刚在那边一直这样子欣赏他们，我觉得他们真的很淳朴，非常的单纯、很可爱，然后声音也很纯粹，我觉得真的是课后辅导这些部分是非常重要，因为让孩子们有自己的方向。对，而且还可以学习到的。方向没错，那就像刚刚呢，我们这个副警长说的，小孩子的教育是不